生理期的时候会抽痛，肩膀，对，肩膀可以。痛就叫哦。所以回家站的时间比坐的多。做家事，他在家都在做家事。可能像你的肩椎。髂前站离这一块，中间这里会有酸穿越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就这样轻轻按，用另外一只手去找到你肩膀最不舒服的地方，让它等到两边的痛感都下降之后，你的心痛就